对对对对，我跟你算两家，因为怕冲回去啊，你这个会扛不起来。很早上。对，这是只有我们自己会稍微早一点。他客气说，我回去。不能转就是算了。了解，但是尽量的下面人造可以热身的，对对对。那一年后，那客气突然想到，别人也是不会这样。哇，这现场打好快。够了。他们两个头口都直的蛮好。对，机械打，对，当然很快。我今天对你打得不错，但是你还知道。还好，拉一分，差2分。6级，3级13，4分，4级13，对，我刚才也讲半天，刚刚课题在讲13、10跟7，就4、5、6。外面都是4个。是2块钱。说那个如果那次如果那个要两边都知道你的情绪啊。那你讲的也是交情，那个是我幸好，幸好。后来我们单独找江湖。
就打电话给我啊。我要是看到你电话，那我就大概知道了。第一比较没钱拿，第一站就有，希望一切安好啊。这次比较，我觉得 OK 啊，只是下一下子而已。因为我觉得那只要咱们不滴水，我们观察15分钟，不滴水都可以打。我说中间要限你的水，要观察。他如果说不积水，等他一下到1个小时内开始，1个小时基本上没有不积水的问题，就会积水。下1个小时基本上不需要。好了，20分钟啊，长中，怎么样讲？而下20分钟我们观察，20分钟不行，我们就直接裁定，4级裁定，3级以上保留，3级以内保留。12点的时候就说来讲。那我们12点要离开，12点。你看手车在哪？在前面感觉，我就要刚放在地上上面。对，没问题。那个木架它是用这个，木架是用这个，然后可以纠正一下。对啊，我还觉得背号自动赛车，真的啊，我们每次要对背号多累。对，有个扶手中暑了，对，我刚开下去是吧？啊，真的？对啊，好像刚开下去就飞下去了。哇啊！不是，哎，很多的，这是中山那个吗？什么什么多台的？士林啊，士林的。所以在高雄有比赛，全国晚市啊。对啊，昨天赢冠亚军的啊，然后他已经不错啊。冠军是我们一个认识的教练，快递手。看那个投手跟捕手投3球，然后捕手传2球，然后投完就打。你看投完力气啊，对，太绝了。对。他的影响，他后来应该后来就放下来。我看那个弟兄们是拿水泼他，就是泼他这个照他的脖子。那就一直在这里。2天没成功，台风过去了，其实不准，你知道吗？昨天因为这几天有点外围环流啊。我听说下午要下大雨，明天也说。对，我昨天要特别交代那个小孩，比如说在没下，一滴都没下。他昨天说午后大雨，39啊，闷的要死。对，结果有下一点点。好像下在南区，我在北区，我那地都干的。北区不是北区，东山区。后来进到那个大安区，那个地方有。慢一点。对啊，地上对啊。看你要多少啊？辛苦啊，赢球的整场。他是这边他是这边。他是这边。摩托车没有什么。绿色那个比较好。木板是用美包的比较好。等一下你们弄完之后把那个卡点放在桌上。昨天有人忘了关水。是啊，难怪我刚刚去看才发现他。我说雨有这么大吗？下到积水。
下这么大雨吗？害我那天认了一下，昨天真的看不到雨，因为里面没积水，外面积水，但是看到还有在流动一样，有还在流的对。那那个水是政府的水，对，有水费哦。报单处买单。哇，多了，那你多了，多万，播完了之后中午就开始。不要紧，别。帮我看着2垒哦，对，不要歪掉。标本，标本。你也会要求很大。所以你们不懂东西啊？刚刚那只小狗叫第7棒吗？太前面了。太前面。你很拔的多。不是啊。你想要躲？拜拜。还要再画吗？要，还有下一场。多垒包还要再那个吗？我要播吗？走。不用了。垒包周围弄一下。
不要把我开掉掉，好抓紧。不要拆我的东西就好。那老婆要放这边还是他们出问题？掰不了皮呢，有时候就是就排烂，这就很排烂。好，看起来我那边抽烟了。我不抽烟的。拜拜，来，不要欺负学弟哈。我不是学弟啊，哎，除了我被他们多好。没看过欺负你？没有没有。没有，吧？一脸那种尴尬的样子。你要直接有吗？没有，西那边，西那边那边是种菜的。哦。
的。